欢迎下一组。大家好，来我放假来，我今日要来这讨钱的，我叫做阿俊啊。讨钱哦。要来讨钱的。甲谁讨钱？甲恁大家讨钱。我甲你我有欠恁钱啊，欠恁你无欠我钱，当然你就会提钱给我。哦，因为阮会提钱给你哦。你会家己提钱给我。你的绝活就是阮家己提钱给你安尼哦。好，我来看麦。看麦，这是要交代。哎，好，来，请准备。好，请看麦，来，请开始。来，我来看物件，要甲俗对看。今仔小弟毋是要来这吼，拍拳头面高腰讲阿公团、阿嬷团，青草莲药丸讲有食有解，无食无解，食就食9解，放尿8解，接电话1解，加起来拢总9解。今仔日小弟啊，今仔要来甲介绍这只车，秋山突然之讲落海掠鳝鱼，靠这只车吐归台湾，前后避震器、软心心、球底拢就过来讲袂一地。来，巧克力胎，连咱两个抓滴滴口，会使走沙坡、走草坡、走蒙仔坡、走沙田坡，这只袂歹，速度足紧的哈。头前烟瘾会使开，后斗后趟是会使掀。这只开讲啊开柜，烟瘾佫有火吼。来，这只有声，有前顶有后顶，内底欠一个聊天顶，这只内底全配备，全配备，内底该有的物件拢无啦，无应该有的物件内底拢总有啦。这只真正袂歹，速度紧的哦，足够走的。你唔相信？你今仔日对这个台市的大门口开始走，走到放假广州街夜市，我来无甲你骗，速度足紧的，3个月就够啊。这只来，行进间的甩尾吼，会行的走来，甲表演看卖啊咧吼，行进间的甩尾。你脚尽量向较边仔咧吼，即弄着狗会改，弄着查某会爱，弄着恁兜囡仔骹腿会规支骹前弯弯来，前进，来，发动啊！哦，讲话好溜哦，杨秀慧太厉害。不管啦吼，简单就好啦吼，甩尾打电啊啦吼，安尼就好啊。来，即只你弄着看卖啊咧，好无？来，好，我知影我做受欢迎的，唔好拍久好来，安尼就好。来，注意甲听吼，这外口。足侪所在你卖，百货公司、大卖场、便宜火葬场、蒙阿波路你卖，一组你卖偌济？12800。今仔日吼，若要卖你12800，若卖出去，我叫你3声阿爸，会后带你去站酒家，互你啉米露、鸡喙焦，等去厝内底捞烧水，甲你洗脚，你要困，我叫一个，甲你。好来，有介意？我甲你讲哈，互恁人客看卖啊，有介意？你做你甲我，即摆开始公开招标，无黑道为标，嘛无明单，小等下你较冷静咧，好来。无明代绑标，咱直接公开招标，有介做你交花会交我会买你，花未交拢我送到好无？来有介的，唔好干那徛咧看哦，你看我看，清明看到8月半，若要干那看等下吼，会摄影师跳楼，你看来，有介你就交花，开价听声来，滚啊不落开始花，开价来几箍？100。靠呀，我看你人水水，心肝垃圾几只有100。好来，有100块你多买就4粒面尔，好来，我送到。哎，等下，冷静，等下，你讲伊人水水安那？心肝垃圾几？哦，那才准。好来，这粒要送你的，这粒袂歹做动战的，这粒七彩炫光跳球，这都跳球，这是情趣用品，你莫杀来黑白金的死人哦，这粒厝内底有老大人的吼，厝内底有老大人的，手袂压悬，脚袂指啦，身骨轮跳骨仔，风湿等关节会使掠哩。你来叫我名？我无叫你名，我是比你名好来。我讲身骨轮。老查某囡仔注意听好哈，一天3解，一解半点钟就好，唔好放收柜来摕电话去你遮。我保证3个月后整到一粒敢若无过，绝对变 F 罩杯，安尼好无？来，这条我送好来。讲笑莫受气，人讲有讲笑，人就来这送。有坏的我要。来，有花就有送，好来。迄无可能有100啦，你画100就送这哦。等，我画200。这无可能有100的，你较冷静咧，这无可能有100的，靠位啊，这有100的，这若卖你100，我倒伫涂骹怎随着你拍，安尼好无来？有介来，上千甲花啦吼，摕出你的良心甲爱心，1000，客伫厝咧看电视，卖你1000啊，倒伫涂骹，互你整安尼无来？边啊，这4个是拢植物人了哦。清理啦，画价拢互你卖啊！你嘛出一声咧吼，来较正经咧吼。我就做过4年呢。大只无买着送细只互你。清理啦，这细只，我你等，这只摕等于电池甲豆类，连续甲饲3年8个月变遐大只，爱恁兜有几啊？饲啥物？来，这组我上到。啊啦，饲啥物？3号的电池，甲饲3年8个月，伊会变遮大只，啊，就恁兜有几号来？这组好，继续过来甲拼，来，
有够会做你甲花，哎，等下抗议啦吼，抗议，为什么你什么物件弄送伊？我有花，因为花价啦。啊，你就坐哎呀，你到底有没有玩过拍卖啊？徛伫遐拢敢若18当人，坐伫遐拢敢若4人，我是小等下，你嘛等我行转来哩。从1000跳5000，我跟你讲小等下，小等下，哎，你话我叫伊1000加偌济？哇200，给200，几千高八高炸高空，你讲台语做袂认得，你讲知好啦。1990来，这支送你这袂歹，注意甲看啊。LED 的电脑这放伫包包内底袂歹。哇，哦，袂歹。这两个开关爱试看吗？这第一个开关，啊，这第二个开关来试看下哩哦。哎呦，就搞的哦。你有感觉通气舒畅哦？你就怕的呢？我都还未讲完，第一个开关有电话，第二个开关伊会讲电，你嘛甲我讲完哩。啊，这上好啊，来，有够会来。1999，哎，这位老板呢1990，我看拼过来天长又地久来，1999，搁加偌济？给200，给搁加200。 2100哦。我来讲，这支音乐手机内底有管你的歌，内底有眼泪。给200年呢。我愿意，试看卖啊，你就知。我不爱。免惊啦，惊我哥不啦。爱伤我，不爱伤我，紧啊！不爱伤我。小心有诈，小心有诈。代志啦，试看卖咧。惊啥啦？咱就已经用骗一届，搁用骗第二届。讲咧，你来遐讲啦。他那个你那个电量会不会太强？小等咧，我现在这边不能动了。 2100块对不？就问你若一直电你的人客哈。哎，而且他，你搞阮电，你点评审。一般若正常哦，一般若正常，若阮遐人家大家拢知影，迄是你唔知影啦。啊，阮讲就对啦。迄2100块，无怪你会食到这大块吼来，再来2100，哇，都有押韵的，好厉害啊！搁加偌济2500啦吼。我甲你讲啦，这若头家听到这只话2500真正念伊就走咯，我无爱骗。安尼啦。 时间无早，我不过赶倒来做生意啦吼。咱简单就好啊，咱莫讲早前你卖偌济，外口卖偌济，不管，今仔日欢喜就好，互恁人家爽的，2500就2500，包过福气，安尼咯，上简单，安尼就好，2500。我买到啦。成交啦2500，钱来，爱钱也不爱回。取笑讲存办了做生意，我就是空空2500笑笑。就带回去耶，金姐。 谁借我2000？我有爱签名无？我爱签名无？啊，有安尼啦。哎，这个手机啊，你黑白单你。我麻烦一件代志好不好？你要落球进前，要评分之前，麻烦帮我签个名好不好？好大气哦！这个是游戏笔，要摇一摇再写啊。你这个笔有 demo？ 对，刚刚好，刚刚好。不会啦，还有挡路边。没电脑哦。没啦，还会挡。签名还会你要摇一摇再按下去啊。你丢搞呀！哎，考啊啦！连笔也有啦。我总共有30几样会电人的东西。我跟你讲一个代志，你等一个若有电话会到吼，我真正吼。我紧啊，我等下后边还有一支足大支的。也有啊。太凶火，太凶火！哎，这个也会电人吗？对呀。你刚才是写哪里的时候会电啊？他就叫我摇一摇，压下去。另外一个价格，现在2500。因为还有2个评审没有被电到，我们不爽。可是我只有带3样，我设定的人就只有你们。本来是有小钟啦，没有小钟没有电，刚才他伊都唔敢出声你看。哎，我觉得他很厉害。对啊，这2500就卖给我们了吗？就卖。真的吗？真的假的？卖啦！我没你过叫。快点，你刚把钱拿出来。这2500啦。只有你来提来，OK。这拄啊，即摆拄爱走，这电充电的你知哪？哎，安那请。等于爱充电，哎，电啊插落3分钟就1000元啦。哎3分钟1000元啦。哎，5分钟爆炸人就巧呀。钱来啊！我爱买啊！我不要钱。你会惊哦？会惊啊！会惊，我这个。惊啥啦？在干嘛？你讲也没有。哦，恰你，我惊你哦。哦，哎。哎，那如果用讲中文也可以这么认瞪吗？
中文没有办法，只有很多台语词没有办法押韵啊，押韵没有那个意思。哦，所以还有你都学不还尬。哎，你设定好的东西，不然你随便现在现场卖一个别的东西，我们拿一个东西给你卖了。要水，嘿，水，这罐不是普通的水，哦，是啥物水？这罐你知影全世界上好嘅鸟啊是都是食，你知无唔知。什么鸟啊？ ？Hello Kitty。哦，你有甲看无？面顶有一个 Hello Kitty 的死鸟仔头里面顶。有吗？这经过 Hello Kitty 的授权的，这真正袂歹。Hello Kitty 你知啦吼？今仔唔捌伊饲袂我，这大人囝你捌伊哦？Hello Kitty 你捌伊？啊伊的电话几号？无你讲你捌伊？大日本啊，大日本啊！哦，打电话啦吼，唔知咯，伊你讲我知影，你唔好讲我捌伊啊，你知啦吼？啊，这组袂歹，这摕落吼真正，这有啉有解，查某囡仔吼。啉落吼，白泡泡、幼咪咪，查甫若啉落一暗九解，嘿，讲狗会解，讲查某会爱，讲着囡仔骹腿规矩整歪歪，讲甲恁某笑嗨嗨，逐工就唱往事只能回哦，你知这真正袂歹哦，来，有介意的，咱莫讲外口一组你卖偌济990，990卖甲来天长又地久，落到8饼8、8算7、8开6、8、5、8收贵4、8歹听3、8歹烧糟2、8无够俗。最后一口卖，保证你台湾头行到台湾买鸡人头，坐到恒春买夜车头，坐到夜车买，保证无底买。古来无来袂输，关公走袂成，变破变输赢。若果落价一角银，电话都甲讲个话，爱啥随着恁搬。保证无落价，无讲价，无起价，兼是菜市啊买豆腐，逐工买逐工有哈。会晓买，家己喊声，举手就好。一组要开偌济？100就好。买啊喊声，靠尾啊你是拢植物人了，举手一个啦。伊啦，100，500钱来200， ，500钱来啊无啊，无钱啊！无啦，伊咧叫，无啦，伊咧叫你哥哥啦，欧巴， ，500今仔无来。头给我给我。今仔唱歌嘛我，主持嘛我，今仔500无哎，头来。给，如果在你的场子点的有人画送哎，啊，老贝不爱背啊，这种哪样啦？一般我是会先跟客人讲，因为我不用暗装。哦，现我萨在库拉没有梅花妆就对了。现在台南那个很红，有没有？嗯，花园夜市那个啊，嗯，我们都现在都是比较年轻的人在喊，我们都不用暗装比较多。以前都要，那是以前的啦，哎我以前以前比较老一辈的。好，我做老公哎，哎，他真的是，他现在就是舌灿莲花啦，很厉害。舌灿莲花，但是可不可以晋级我们的那个钻石达人呢？来吧，好，我你点了后，我们决定看要不要给你点。晋级，请给灯。对，这个谁啊无去？这个为什么无去？哦，无电啊老电啊啦，这倒去都爱有饲啊气啦3号电池饲5天才到老啦。电啊啦。哎，知影无？在。哎，我觉得我有点被那个，我刚才被他电到，可是我还是把灯给他。对啊，我跟你讲，那个2500可以先还我吗？你没有东西也没给我。你莫安尼，不是他是不是2500，客家一哥对不？你2500你摕啊，你做请熬讨的哦。哎呀，一个人讨规整讨的一个安尼，有够啊！阮兜隔壁阿送共款做熬讨的。啊，这样讨钱哦，我讲讨钱哦，我听我讲完的，钱啊用意哦，我要插你啦。好啊啦，会使啊啦。好啦啦。再见。